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《黑暗之魂二》啊，《原罪学者》，然后这个帧数还是非常的流畅的。现在是在这个灰石镇啊，咱们先去一下王城吧，多兰古雷格。这个是刚刚打完那个双龙骑兵啊，双龙骑兵还是非常的菜。应该还是可以往上走的。其实感觉魂二的话要比魂三的话简单一点。哇，猎人办公室怎么？上不去啊，竟然！算了，那上不去算。是亚伦骑士怎么跑到这边来了？这就很诡异啦。其实魂二吧，比较适合养老。哎，不能动这个机关吗？算了，不能动就算了。锁上了，那只能从这个地方走了。六号二满60是一点问题也没有的，而且风扇不响。重点是它风扇不响的，说明这个续航时间还是可以保证的。特效就是默认特效，你就不需要动它。来看全程没有掉过帧啊，估计应该还是会醒一两个吧，要不然这个东西不是摆设吗？你不动吗？哈哈，还挺肉的。幸好不是宝箱怪，我都把宝箱怪这个茬给忘了。我感觉魂二打完魂三，看魂二这个血条还是有点少啊，夺魂大剑。感觉魂三还是太费电了，我情有可能还是主要打魂二吧，就打打养老游戏就好了。他就死了，感觉这个马还是蛮好打的。哎，你的兄弟被干了，你也不过来帮忙啊？呵呵，都是我们的老朋友啊，这个地方。不过这些老朋友都蛮肉的。
好吧，朋友再见。啊，朋友再见。还是用我们的斧子吧，感觉海德七枪好用是好用，但是伤害还是低了点。三，吼吼吼！大剑就是慢呀，反正。主要是这里面吧，就好多武器都不能用啊，砍一下应该砍不烂。我操！哦。刚才应该使劲砍几下的，有点浪费元素瓶啊。不过我们有99个 D 十啊，还是十分带感呢。这个就不是宝箱怪了。好，我们应该就可以把这个门推开了吧？哦，还是不行啊。上去把这个亚龙骑士怼死。现在这个亚龙骑士也是特别的脆啊，砍了两下他就死了。他不知道他为什么一直不打我啊！真白给啊，白给！哇！真的是我靠，感觉有点难呀，好难呀！哎呦哎呦，你还要跟我玩近战了？不过都好肉啊，感觉这些小怪在这里面都特别的肉。能力护符，好像我们来过这个地方啊！啊，又回来了。那我们就先不做这个篝火了，我感觉地势还是够用的。要不回去的话，又这些怪又要重新打。看一下这是不是宝箱怪？不是。元素碎片啊，那我们现在又可以把我们的元素瓶加一了。哎，算了，不理他，不理他，没有什么意义啊，感觉。
啊，对了，那这一圈打完了之后的意义在哪呢？哎。还是不能搬开啊！我原来我是打过这个地方的，但是我忘了怎么打了，应该就这一条路啊，而且没看到别的路。哦，对，这个地方是不是要把那些小怪引进来啊？然后在这前面打死才行啊？那有可能真的是这样。不过这个魂二的场景做的还是蛮不错的啊。好了，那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儿。